好似耶穌嗰個三個門徒啊，去到山上面就話：哎呀，喺山上面你建個帳篷俾我哋長遠住喺度啦，就好似嚟到教會一樣咁嘅感覺。但係咧，我哋好多時一翻到去現實生活咧，就發覺完全唔係咁樣嘅，係嘛？即使我哋打開新聞，你都會睇到呢個世界越嚟越混亂。你看打仗，烏克蘭打了三年都未打完，你都看不到何時結束。跟住中東那邊那些衝突，以為慢慢會停了，不是，又是越來越嚴重。各個地方，各種原因，示威，衝突，天災，你發覺我們這個世界究竟什麼事呢？是不是？是不是真的病了呢？整個世界都好像是有病的，是不是？究竟是什麼病令到这个世界陷入了一种困境，而究竟有什么方法可以医治呢？你一讲到病的时候，就很多人就喜欢扮医生，就是不同领域的医生都会出来提出各种解决方案。譬如说在政治方面，美国选举现在影响到所有人的，有些人就认为特朗普就是一个出路了，他就可以改变了。咁有啲人話唔係嚇，民主黨何錦麗先係。嗱，有啲人認為民主制度先至係人類嘅出路方法。咁但係又有人反對嘅喎，人要管嘅，應該係威權政治，應該係要有人管住佢哋先得嘅。嗱，即係呢啲種種嘅方法咧，就好似咩咧？就好似一個窮人，中意教人點樣發達，係咪啊？这些的方法真的可以医治这个世界吗？似乎这个世界我们都在等待一种特效药，好像 COVID 刚刚开始的时候，没有药医，我们在等待究竟有什么方法。今天的经文我们读到传道书，继续看第七章。在第七章里面，所罗门王他都来做一次医生，当时他是最有权力的统治者，亦都是最有智慧的人。他亦都想知道，在他的统治之下，这个世界都是混乱的，那怎么办呢？他希望透过他的观察来到去找到一些答案。因为第七章很长，刚才我们只是读了一部分，但是当你回去你读完整个第七章的时候，你会发现里面每一个字你都懂，每一句说话你看完之后都好像明白，但是你整段看完之後，你不知道他在說什麼，你真的不知道他在說什麼。所羅門對人類的診斷是用了很多自己的經驗來作基礎，也都用了很多的箴言，我們剛剛聽到一部分很多的箴言來去解釋人類的狀況。這些的我們叫做診斷報告，他的診斷報告有時望上去又好似好合理喎，啲箴言啊嘛，句句聽落都啱聽嘅。但係咧，呢句説話同嗰句説話之間咧，又好似彼此矛盾嘅，所以令到你睇嘅人咧感到好混亂啊！因為經文好長咧，我就係舉幾個例子俾大家睇啊。譬如第一節，名譽強如美好嘅高油，人死嘅日子勝過人生嘅日子。一方面他说要强调人生当中你的名声名誉的重要性，可以用高油来到相比，即是好东西来的，认为人的名声名誉是有价值的。但跟着那句说话说什么？人死的日子还好过人生的日子。这句说话本身就好像有些跟常理相悖了，你不是很明白他究竟想表达什么。因为人通常就是我们有 BB 出世了，我们去庆祝，是吧？人生的日子我们庆祝，人死又怎样？死我们办个丧礼，我们一起来对悲伤去怀缅。所罗门所讲的东西正正是人生命当中那种的复杂性。有没有感受到？即是我们既对人的名声有推崇有追求，但是呢，有时又发觉其实有时真的死了好过，因为死亡是好过人生，死亡
係可以去脱離好多人生當中好多嘅苦難。呢種嘅複雜性，既然死亡其實可以勝過人生，咁你做乜要在乎名聲呢？嗱，顯得佢都係互相嘅矛盾嘅。就算到今日，可能世界都好多人咧係生活喺呢種嘅觀念上面嘅混亂。體會著即係生活當中的矛盾，呢樣又想要，但要完之後又好似冇乜意義，所以咧最近大家都開始學點樣躺平，係咪啊？呢個世界嘅後生仔都開始躺平啦，因為發覺喂，我追求買層樓幾廿年，做咩啫？最後就算我死之前供完啦，咁啊點啊？我嘅生命又結束噶啦喎，我等死啫喎。嗱，呢個就係世界裏邊好多嘅觀念嘅衝突。第三節就講啦，憂愁強如嬉笑，因為面帶愁容，終必使人喜樂。你睇睇，再睇睇，究竟佢講緊乜咧？憂愁比嬉笑更加好。表面上嘅意思就係話，其實人咧，你經歷憂愁嘅時候咧，反而可以帶嚟內心嘅喜樂嘅。嗱，呢個其實人生裏邊都係咁樣嘅，係嘛？嗱，即係呢種思想咧，睇落係矛盾，但係又好似唔係喎。嗱，因為一般人認為咧，你嬉笑就代表快樂啦，憂傷就代表即係唔開心啦。但係佢所羅門嘅意思就係話，你一個人人生能夠去成長嘅時候啦，往往係源自於一個人經歷過憂傷、經歷過苦難，而對你呢啲嘅苦難咧有個反思之後咧，人生就開始成長啦。係嘛？所以呢種嘅成長咧，就唔係嗰種好膚淺嘅快樂。聽落係咪都有好有道理啊？我哋都係要經歷苦難先至可以成長。但呢個觀點同時又係生活當中嘅複雜性啦。我哋經歷苦難先至可以成長。但係我哋成長嘅目的係咩？我哋成長嘅目的唔係為咗要以後少啲苦難咩？咁我點解今日我就唔係生活得膚淺一啲？我今日就快樂啲咁咪算咯？睇到人生裏邊係咪真係好多嘅糾纏，好多嘅混亂，表面嘅現象同內在嘅實質都係矛盾嘅。我哋睇多一節經文，呢句比較我哋容易明白。呢個第五節我唔睇啦。有義人行義反致滅亡，有惡人行惡倒享長壽，這都是我在虛度之日所見過的。呢啲我哋都會見到嚇。好人有時去做好事，反而遭遇不測。啲衰人做盡壞事啊，冇事嘅，點解嚇？仲發達添？呢種唔公正嘅現象，令我哋感到好困惑、好無力，因為佢對正義或者係因果報應嗰種我哋基本嘅期待咧，係相悖。呢種嘅矛盾揭示咗我哋生活喺一個現實世界裏邊，呢個現實世界裏邊其實係混亂嘅，係冇辦法預知嘅。所以咧，呢啲嘅現象好難俾我哋去理解生命究竟嘅意義係乜嘢。所以咧，所羅門講完一大輪呢個世界嘅病徵或者係混亂之後咧，佢就俾咗一個總結喺29節呢一章裏邊嘅最後一節，佢俾咗個總結。佢話：我所找到的只有一件，就是神造人原是正直，但他們尋出許多巧計。世界的混亂無奈，最終是源自於人類的罪性。他指出神在一開始創造人類的時候，人是正直的，是純潔的，但是人後來背離了這條正路，陷入了罪和詭計裡面。這種的背離正道不單單是導致個人的墮落，更是擴展到整個社會，所以令到這個世界或者人的社會生活混亂不堪，
充滿著矛盾和不公，無論是個人和社會都是進入了一種無盡的衝突和混亂裏面。這種衝突是不會停止的，只不過你和誰去衝突的問題而已。所羅門我們看到他的做醫生診斷這個世界有沒有病，的確是一個好醫生，因為他不單單看到世界的確是混亂的，不是美好的，而且他找到世界混亂的原因就是罪。但是很可惜，在那個年代對所羅門來說沒有藥可以醫，沒得救。但是進入新約的時代不同了，我們明白到我們是有得救的，這個世界有得救。在路加福音第五章，我們剛剛讀到那段的經文最後一節裡面說到，耶穌說沒有病的人是不用看醫生，有病的人才用得著。我來本不是召義人悔改，乃是召罪人悔改。在這句說話裡面，耶穌很清晰地告訴人，他自己就是拯救世界的解藥。耶穌用醫生和病人的比喻告訴我們，這個世界充滿了罪，充滿了這些疾病，我們每一個人都在不同的程度上面被罪感染。就好像好，我想我們大部分人都感染過 COVID 了，是吧？有些人會嚴重一點，有些人就沒那麼嚴重，但是罪我們都被感染了。而正如有病的人需要醫生來醫治，罪人我們同樣需要耶穌來拯救我們的靈魂。耶穌不是為了那些自以為義的人來，而是為了那些認識到自己罪惡，或者認識到自己的生命是破碎的人而來。在今天這個混亂和充滿痛苦的世界裏面，耶穌是唯一的解藥。無論社會是多麼動盪，無論人的心是多麼迷失，只有耶穌能夠徹底的去醫治我們的內心，使我們可以從罪裏面得釋放。但是呢，耶穌的醫治雖然是強大的，這個解藥是一定可以醫的，但是它並不是一個強加於人的解藥，即不是政府立條例就是你一定要打針，不是的。耶穌的醫治是有一個重要的前提，就是你必須承認自己有病，你必須意識到自己是生活在罪裏面的狀態。正如一個人， 你只有知道自己病，你才會去找醫生看。靈魂的醫治都是這樣，耶穌來尋找的是那些意識到自己需要救贖的人。但是呢，有三種人呢就認為自己幫不到耶穌，幫不到自己。我們來分析一下。第一種人是什麼呢？不知道自己有病的人，不知道自己有病的人。這種人呢認為一切都很好，生活好好，有好的工作有教會生活或者是家庭，因為太過專注在表面的時候，或者我們可以說即他的所謂好在物質的層面好，所以看不到自己內心深處那些的罪和那些潛在的問題。就好像即我們身體表面看起來很健康，但是實質上裡面可能已經潛伏了很嚴重的疾病，沒有明顯的症狀的，但是又不願意去做體檢，所以呢不覺得有什麼問題。我最近去做體檢又跟大家都分享，有很多人知道，即是我覺得我挺健康的，怎知一看看完醫生，醫生跟我 regular 一年檢查一次嘛，我的大家都是缺鐵的， 我的鐵高過人家多少倍啊？正常是50，我是2700，即是高幾多啊？我都不知道啊。我不去檢查，我覺得自己很好啊。但是當檢查了之後，我發覺，哎，我要注意飲食了，我要開始去看病了，是吧？現在開始有進步了，這個月發覺跌了一半了。
啊，如果我們不 去自我檢查的時候，往往我們會過於自信，我們覺得不需要別人的幫助，但當有一天這些問題爆發的時候，我們很容易驚惶失措，因為不知道怎麼辦好，因為以前我們認為好的東西在那一剎那可能是全部倒了，你的世界可能是倒了，因為你毫無防備，你沒有心理預備。但同樣在靈性裡面是一樣的，靈性裡面即使我們就算做了基督徒，有時我們都覺得自己幾好 啊，我有去教會 啊，我有團契 啊，而我們忽視了內心裡面那些的空虛或者那個罪的存在，直至到問題爆發出來。個問題問大家的是，你有沒有只是專注在外在那種的生活，而忽視了你裡面內心裡面的一些問題，經常覺得自己 OK 啊，我不錯啊，我有去教會啊，我有讀聖經啊，我有祈禱啊，我們有沒有經常的停下來反思一下我們自己的屬靈生命是否健康。好像我們身體一樣，到這個年齡我每年都要去檢查一下，不是我不知道有沒有病，屬靈生命一樣的，我們都需要定期地停一停下來檢視一下自己，可能是有些角落裡面我們是不知道但是發生的問題。第二個第二種人就是知道自己有病但是不願意去被醫治。為什麼不願意被醫治？因為想逃避，不想改變，改變之後想改了都未必好過今天，或者是更多是不願意去面對改變所帶來的痛苦，因為每一個改變都是痛苦的，是吧？任何的改變都是難的，好像醫生同人做手術，做手術的過程當中就會有短暫的痛苦的啦。所以有些人拒絕醫治，我不醫治，或者我病了我不吃藥，因為我怕藥苦，不願意改變帶來的痛苦。靈性上面就是我只是有問題，但是就這樣先啦，繼續同罪同行，繼續忍受被罪帶來的這種的捆綁。這種的逃避的行為往往就會令到個狀況更加的嚴重，好像我們的傷口有傷口有潰爛的時候，如果我們不理它跟著就發炎，再不理它就流膿，跟著再不理它就發臭的了。這些問題是不會自己消失的，特別是罪的問題，在我們裡面它不會從大變小然後不見，反而是會對我們的生命不知不覺地造成越來越多的損傷，到最後很難醫。再問回我們自己，你會不會其實你有意識到你生命當中是有些問題的，你知道的，但是你一直在拖延，你一直不願意去面對或者不願意去解決，你會不會是因為害怕改變而拒絕給耶穌來對醫治你？第三種人，知道自己有病而且很喜歡去被醫治，什麼醫生都看。有沒有經歷過這些人？有沒有見過？他很明知道自己是真的很困擾痛苦裡面的，特別是他自己的屬靈生命，那怎麼做呢？就每個地方哇去聽這個人講道那個人講道，希望吸收更多的屬靈的營養，是吧？現在方便網上全世界的大牧師你都可以聽一遍，跟著讀很多的心靈雞湯或者要跟弟兄姊妹去分享，哎呀我現在很痛苦，你給點意見我，我怎樣去做好呢？試圖通過一些外在的方法來對
舒解我哋內心嘅不安。嗱，呢啲方法唔係錯嘅嚇，佢係可以帶嚟一啲嘅幫助，甚至可以帶嚟一啲嘅安慰啊。有時仲有好有共鳴添，就好似點咧，即係一個病人啊，病咗之後啦，去到醫院，誒隔離牀都係呢個病喎，我就同佢開始分享，哇，我個病幾辛苦啊！佢話係啊係啊，其實咧我係咁樣做嘅啊，我都經歷過呢啲啦，呢種同理心啊，係可以俾人得到一啲嘅安慰，一啲嘅鼓勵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啲安慰同鼓勵唔見得可以醫治你嘅病。因為呢啲幫助都係外在嘅，佢並冇觸及到人內在最深處嗰個病根。個病根係乜嘢？係我哋自己嘅罪，係我哋個人自己嘅罪。就好似即係一個得咗重病嘅人啦，你淨係依賴止痛藥嚟到去舒緩你嘅症狀。呢啲止痛藥有冇用啊？有用，但係佢係舒緩我哋表面嘅痛苦。冇辦法根治我哋嘅疾病。如果我哋人內心真正嘅病源罪冇得到解決，呢個病係一直存在嘅，而且係越嚟越痛苦嘅。真正嘅醫治係需要我哋自己去面對罪，要我哋自己單獨嘅嚟到耶穌嘅面前，要你自己同耶穌建立嗰個深刻嘅關係。不是聽很多的道理，不是透過那些道理去給自己一些的鼓勵，因為只有耶穌，只有你和耶穌的關係才可以徹底的醫治我們的心靈，除去罪的根源。在屬靈的生命這個領域裡面，我們僅僅靠這些外在的安慰，不同的講道、雞湯，或者是只是怪哇你在這個環境造成我這樣，你的教會的人是這樣，真的搞到我這樣，不斷的投訴的時候，而不去面對我們自己內心的問題，我們的靈性會逐漸的惡化枯乾。只有當我們不單單吃止痛藥，我哋仲要食抗生素，我哋仲要去揾醫生，即系我哋需要單獨嘅自己嚟到耶穌面前對症下藥，先至可以得到醫治。今日你會唔會都喺呢種情況裏邊啊？好多嘅問題，亦都到處喺度尋求安慰、尋求幫助，但卻忽略咗你自己個人同耶穌嘅關係。即是说你去很多的教会，很多的听道，读很多的圣经知识，但是你没有时间一个人静静地跟耶稣谈下偈。我们会不会是这样的处境里面呢？其实 这三种人，不论我们做了基督徒多久，这三种状态多多少少都會在我哋自己身上面揾到，有冇發覺？我哋唔係其中一個，我哋可能三種都有啲。我哋要面對嘅挑戰係，我哋願唔願意承認自己有病，願唔願意俾耶穌嚟醫治我哋？世界嘅問題啊，不論戰爭又好、混亂又好、不公義又好，都係罪嘅表現。罪破壞了我們跟神之間的關係，使我們偏離了祂的旨意，也都導致了我們個人、家庭、社會，甚至到整個世界失去秩序，使我們沒有辦法能夠正確的方法來對彼此對待。今天很多人試圖用人類的智慧、人類的制度，或者是人類的力量，現在還可以用 AI 的方法來去解決這個世界很多的問題，但最終結果是否解決到？不會解決得到的。今天的 AI 所發展出來的是什麼？不是解決問題，是更加容易殺人，戰爭更加容易，因為這些所有的解決的方法都沒有觸及我們最根本的問題，人的罪。所以那些一切的發展不是
让我这个世界更加进步，反而这个病更加严重。而想要真正解决这些问题，人需要耶稣，人需要承认自己的罪，人需要承认我们在神面前我们是亏欠神的，那我们才可以接受耶稣的赦罪和悔改，从而得医治。而这种内心的医治不单单是个人的事，因为当越多的基督徒我们经历到神的医治和更新的时候，我们的生命里面可以展现出耶稣的爱仁慈。而当生命有这种的改变的时候，我说的个人的生命可以改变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影响到我们的家庭，我们的家庭会影响到我们的社区，最终基督徒的生命是会影响到整个社会。这个就是耶稣对我们的教导，我们要成为社会里面的光和盐，要去影响这个世界，但是是要从我们自己个人开始，我们是先去解决我们自己的罪。这个是神对我们每一个人的呼召。在这个混乱的世界里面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肩负起这个使命。所以不要说给自己听，哇，那些世界大事我做不到的。是，你没办法解决那些世界大事，你可以解决你自己个人的罪。当我们透过耶稣去解决我们自己的罪的时候，我们已经出了一分力去解决世界的问题。阿们。